家语不会讲哦，口头文也不好，那我就讲国语哦。那我是台大社会系副教授，我叫范云。那我跟那个江明修老师，还有江明修老师的夫人刘梅君教授，我们认识非常的久了。那很感动，就是江教授愿意出来，就是参与我们地方政治哦。大家都知道，在这个年代要一个教授来谈政治哦，参与地方政治是很辛苦的哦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就是政治里面有很多的黑函嘛。很多的抹黑哦，那因为江教授愿意来参与这场选举，我也觉得这是一个改变的希望哦。所以我今天早上就是一路搭车，在路上塞车塞了很久。那个很抱歉比较晚到，但是我想一定要来这边跟大家讲一下，为什么我很支持江明修老师出来选哦。那我自己是研究那个公民社会的，那江明修老师也是研究公民社会的哦。那我们都有一个想法，现在是民主时代了，公民的意见非常的重要。那江明修老师他不只是在研究上很关心我们的公民社会的组织，那我们也可以从他的背景知道他对苗栗的事务、对客家的事务、对家乡的事务，包括社区大学，他用了非常多的心力哦。那我们都知道民主政治就是要人民做主哦。不过很不幸的，我们台湾因为长期的国民党的这个威权垄断哦，地方派系其实把持我们的地方政治非常的久。所以虽然我们已经有民主选举了，可是很多事情都不是由我们公民来决定哦。那所以我觉得江明修老师这样子的人，他过去都在地方经营，对我们的 NGO 民间的组织奋斗非常的多。有这样子的人来进入宪政的话，我们的地方政治才会清明哦。所以这是第一个，我非常支持江明修老师的，因为我觉得我们要能够了解整个社会要的是什么。我想政治就是要我们的生活过得更好，对不对？对。那政治就是每一个生活，就是每一个公民想要什么。比如说我们的广场要怎么设计，那我们的哪一个土地要开发，是不是都应该要由我们大家来决定？对。那只不过是很不幸的，我们现在全台湾的县政、地方政治都是最差的哦。那去年一整年，前年一整年，全苗栗最有名的事情就是大埔事件嘛。那我们先不讲大埔事件开发有没有道理，第一个，这个资讯有没有透明？没有嘛，我们都不知道。今天你家里买一块土地，你想说你可以赚，通常赚的不是你啊，都是那个派系里面的人啊。所以我想江明修老师有个很重要的政见，要民主审议哦，财政公开，就是我们地方要政治先透明，让我们知道有哪些资讯，哪里要开发，我们共同来讨论，才是真正的政治，才是属于我们老百姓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想，我们第一个我们要支持有这样子的理念哦，江明修老师出来立足我们的宪政，让大家知道我们要的是一个不一样的地方政治了。我们不要长期被派系哦，被为自己的利益所维护的那些传统的人来做政治，就是要有不一样的人。你如果看江老师的背景，过去不会参与政治，那投给他就对了。因为这样子的人来做，我们的政治才会有新的改变。大家说对不对？那第二个，为什么我要支持江明修老师哦？那我虽然也是一个教授，是台大社会系的副教授，那我过去都是做妇女团体哦。我们刘梅君老师她非常的优秀，她为妇女的权益跟劳工的权益和医疗改革做了非常久。她是医改会的执行长。董事长哦，医疗改革就是说你的药袋上后跟你讲有什么药，以前都没有写什么药，就是他们医改会做出来的。所以那个刘梅君老师跟江明修老师一家都是公益的家属哦。那很不幸的，刘老师自己的户口迁到苗栗，被讲成被告，你觉得这有没有道理？没有道理吗？这政治是谁在控制的？该管的不敢。这个人道柯 P 的老婆都可以公务员助选的，对不对？人情例外，他为什么不能投票？不能迁户籍来这？不管是要投给江明修，或者说他自己喜欢苗栗，这本来是人民的权益，而且这是人道，对不对？那该管的事情不管，真正的幽灵人口不管，来告我们告我们刘梅君教授，你说有没有道理？有道理，有道理。这就是司法不公嘛，这是行政系统故意要给江老师来作乱。但这一点证明一件事情，江老师有威胁力啊，因为他有威胁力，人家才怕他。跟我们可怜的刘教授哦，我在新闻看到他很为他不舍，他为劳工自己捐钱，然后还做事情。劳工的权益，还有我们妇女的权益，还有医疗改革哦，我们的要怎么样看病哦？上面有没有资讯？医生会不会对我们不好？
好，那这件事情就是说，刘老师付出很多，那江老师也付出的这样一个公益家族哦，居然被我们地方的县政府检察官这样的对待哦，我觉得这证明就是说，我们好人出头，他就是要打压我们，但是也是代表他们害怕我们真的站出来了，所以我们要给他们支持跟鼓励，对不对？那我想哦，是说今天其实我自己最近也做了一件事情哦，我跟一些朋友们成立一个新的组织，叫做公民组合哦。那我们就是要做一个第三势力哦。那当然，今天我来不能用公民组合的身份，因为我们正在筹备。那我们这一次并没有办法支持任何的政党或候选人，所以我是用我个人的名义，就是我台大社会系副教授的名义来支持那个江老师哦。但是我觉得江老师跟我们的理念是完全一样的，因为呢，今天的台湾政治哦不好，就是蓝绿长期垄断太久了，而且这不是哪一个个人的问题，并不是说小英好不好，或者是说朱立伦好不好，这是一个系统的问题。如果没有系统的改变，没有从国会到地方的改变，我们的政治不会好。因为现在蓝绿两党是联合垄断，不让任何新的人跟他来竞争。我们讲选票补助好了，今天江老师如果选票不够高，他拿不到补助。可是你知不知道，是说大党的很容易拿到补助，他明明钱很多了，哎，国民党的党产有没有还给大家？没有吧？那我家在淡水那个地方服务处，每次都是吴玉生的地方竞选党部，那个是日本人给国民党的，那是国家的，是人民的，到现在变成一党自己的。国民党党产没有还给大家，然后现在又要来分我们的选举补助，这就叫做选举不公哦。所以事实上是两大党联合把政治的资源不让我们新的力量，好像我们去 7-11买东西不让我们上架，因为他已经有很多的资源了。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如果我们政治要改变，我们不能继续再投给蓝绿，不是他个人好不好，是他们整个垄断了，从中央到地方，连制度游戏规则都不让人家跟他竞争。所以未来我们投票一定要投给第三势力的新的力量，改变的力量。我们这样台湾社会、台湾的政治才会有升级，才会有新的改变。大家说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我想，无论如何，我们要用选票让蓝绿知道，我们已经不要忍受这样的东西了。我想绿色过去也执政过，他们在国会也做了很多，可是我们还是觉得他不够努力。一个政党久了就是会腐败啦，是说实在的。我们看台湾的历史，每隔20年就有一个新的政党运动。民进党成立到现在已经多少年了？我大学1年级的时候，它成立1984年到现在超过20年了，它里面也有很多的腐败。我讲的不是哪一个个人的问题，是系统性的问题。所以我想从中央到地方，我们都要拓进蓝绿，要支持新的第三势力。大家说对不对？感谢大家哦，就说这样支持江老师哦，还有我们的刘美君教授哦。但我想，我相信在场的人都是要投票给他的，对不对？要投票他的举手哦。但是呢，我们知道光是我们不够嘛，吼，我们的财力不足哦。我刚刚一下交流到，看到最大的看板是谁了？对，我跟你讲，现在这个年代哦，就是资源不公啊。他的政治现金是谁给他的？一定是财团，一定是厂商，一定是利益嘛。他们要的就是我们苗栗的土地开发，要不然他干嘛不来投资？他就是要投资给那些最有可能他觉得可以结合他的利益的。所以呢，看板越多的，我们越不能投他。我们要告诉大家，你今天投给他了，你明天就是葬送你的地方的利益了。为什么？那如果那些财团如果不是因为他要图政商的利益，他难道是因为要我们苗栗更好，然后支持他吗？当然不是嘛。所以我想，在我们台湾的选举制度改革之前，我们能够让公费选举之前，财团广告越多的，我们越不能投他，因为未来我们会葬送更多的利益。所以请各位，我知道你们在场会来这里的都是支持江老师这样有理念、愿意参与公共事务的人，可是我们的力量还不够，我们每个人要回去至少拉个10张、20张票，跟我们的家族，如果你有脸书的哈，可能在座有脸书的举手一下，调查一下。好，有脸书还是有一些哦，没有脸书的有朋友有亲戚嘛，对不对？要跟我们的亲戚朋友讲，苗栗要改变，无论如何我们就是要投给江老师，我们要让两大党，让长期垄断我们苗栗的地方派系知道，我们苗栗人要改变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大家，请大家一起动员支持江老师，也鼓励我们刘美君教授，谢谢。来，这个过来，再靠我们。来，现在我们的换教授来牵着手来，跟我们江老师来拉个手，很个动作来，刘老师来。哦，他们都是教授哈，一个是
台大、政大的教授来，喊江明兄再喊动作来，江明兄动帅，江明兄动帅，江明兄动帅，名家动帅动，谢谢我们的欢教授，谢谢。